今天教大家做这个，一般你在法餐啊，或是意大利餐厅，你去吃一些欧式的料理啊，它会给你一些餐前面包嘛？那一般那些餐前面包，它本身的油脂量是比较低的，跟我们这种东方的这种一些奶油餐包不太一样。所以呢，我今天这个配方里，原则上你可以不用到油，完全可以不用油也可以，你也可以就是加一点点的橄榄油哦，去提这个味道也可以。那这边很基本，其实它成本其实真的不高，但是如果说你给它打得非常好的面团的话，高温下去烤加蒸汽的话呢，这个烤出来外面就外脆，里面很 Q 弹，然后就是很适合你佐餐，就是你一般你要他们的餐前套餐里面你打总给客户的都可以哦。那当然你自己吃也很好。那我这边准备了温水，这个温水不要超过50度，就是40多度左右都可以哦，因为太高温你会把你的酵母杀死。那我这边是这个速溶的干酵母粉哦。然后你这边的话呢，你让它自己就是吸收一下就可以，因为我这是新鲜开的，是肯定可以用。那如果你开很久的话，让你让它静置一下，大概5分钟左右，你看它一下表面有没有冒泡，因为这样比较确定它没有，就是你保存的过程没有问题嘛。好，所以你就是让它就是静置一下。那如果你是新买的新鲜的，那就没有问题。好，那我放旁边，我再介绍一下，我这边有盐。那盐我们当然不能跟酵母放一起，我是跟我的面粉放在一起。那你可以就是先把你的盐啊，然后跟面粉先过筛哦。我今天用的是高筋面粉，然后你也可以用中高筋，因为像你做欧包的时候，你去买一些面粉的型号，它有中高筋跟高筋，那你可以用中高筋或高筋都可以，因为这两种拿来做这个面包没有问题。就是你专门拿来做欧包的那种面粉，拿来直接做这个就可以了。好，然后把它过筛了之后，你把它跟盐先混合一下哦。然后我这个酵母也都已经溶解了哦。然后把边边沾上去的。好，然后呢，你可以用这种硅胶刀，像我自己在国外，我有买这种，这个叫面团钩。我今天这个量是因为量比较少，所以呢我的那个厨师搅拌机在一开始可能搅不到，所以我第一个动作我并不是要把它打成很光滑的面团，我只是要先把它拌成有一点疙瘩状的这种不规则的这种面团，不用很均匀没关系，然后要让它先静置一下。所以像那么少量的话，如果你做两倍，你可以自己用自己的厨师搅拌机。那我的型号是因为这个量可能会有一点点难打，所以我第一个步骤我是先放在盆里，然后我用这种，你可以用这种啊，或是木勺比较硬，然后当然你可以用这种搅拌的专门搅拌面团的这种钩头，如果你买得到的话。因为像有些东西我们是实体店，所以我也没办法推荐给你哦。那其实都没有关系，你也可以用手，这个都 OK 的，我们只要拌到这样就可以了。然后你把它抓下来，把它抓下来之后呢，我们等一下准备一个保鲜膜，因为我们的保鲜膜要先让不能让它干嘛，对不对？然后你就把它大概成型。好，然后呢，你看它是非常不规则的，然后甚至是有疙瘩的，没有关系，你就是大概弄一下之后，好，然后它里面甚至有些你摸过去是比较干的面团，有些比较湿，没有关系，包起来。我们这个半个小时这个动作叫做自溶哦，一个自己融化的那个字哦，自溶的一个这个步骤叫自溶哦，所以我们要等它半小时，我们先把它包起来。好，你就用保鲜膜包起来就可以了。那当然，如果说你买的搅拌盆，有些搅拌盆它是有一个盖子的，你可以直接盖起来都无所谓。我们主要是不要让它接触空气，然后干掉嘛。好，然后我们就等半个小时之后再回来。我们现在呢，我这个自溶的这个面团呢，我让它静置了半小时嘛。那其实呢，因为传统做这种包的话呢，他们其实在国外，他们有些人没有这种搅拌机，他们一般其实都是手工，就全程用手工揉捏。所以呢，多了一个这个步骤呢，就是因为等一下你如果说假设你是没有这个搅拌机的，那当然现在不会啦，因为这个东西已经不贵了。那就是他们可以让你更好的去揉入你这个的油脂，就是我们会加到一点点的橄榄油，我大概用1汤匙左右。那我们就把这个面团哦，你可以看到我这个之前打的这个，而且它会这半小时之间它可以产生一点点的那个那个筋度，一点点不太多。那我这边的话呢，我先讲1汤匙，你喜欢多一点可以再多加1汤匙也可以接受的哦。
只要你的机器可以承受的一个受力范围，你可以转到高速没有问题。然后你就让它打十分钟。好，如果你用手揉的话呢，其实它是比较黏一点的，然后不是到非常硬的那种面团，其实不会太累。但是你用手揉，你的速度没有很快，我建议你要揉15到20分钟。所以呢，我这边我个人我是用一汤匙左右15毫升的橄榄油，也就一点点的油，没有太多的油。然后我们就开始，你只要发现它的油完全打进去了，我们就可以开始计时了啊。计时只要10分钟，然后10分钟之后我们回来看一下这个精度。现在呢，我这边打了大概有7分钟，因为你的每一台机器不一样的话呢，你可以先测试一下，所以我们多了这个自溶的一个过程哦，它可以加速你打的时候不用那么久，就包含你手也不用揉那么久，然后就可以出筋膜。但是有时候啊，因为有些人的机器马力不一样，我之前测试过别台机器，可能要10分钟左右，所以其实7到10分钟你可以去抓一下。像有些机器它的转速够好的话，够稳定，甚至是五分钟、6分钟就可以出筋膜哦。那我给大家看一下出筋膜，你手可以弄湿，你也可以抹油，这个都可以哦。你只要方便就好，因为主要是怕粘黏嘛。那你这样子就不好扯出筋膜，只要一点点的水，一点点的油，然后我抓一小块的面团起来给你看。好，给你看一下出，这种是比较湿软的面团哦，它比较湿软，但是不粘手的。就是你如果手上有一点点水分或是油脂的话，可以吗？可以看得到。哦，那你看到我们要把它摊到多大，这种筋膜是多漂亮的哦。我这个至少现在已经有7公分乘7公分正方形了，你可以看到，然后我可以再摊薄一点都还不会破，就这样子的，有没有？哦，然后你的手指印过去这样子的，所以可以摊到这样子的一个筋膜程度就可以了。然后呢，你可以就是手上抹点油，或者你用刮板，反正你把它刮下来，然后我们准备一个刚才的那个盆子就可以，因为我们今天测试的量比较少嘛，你练习的时候就可以用这样的量就好。你先把它整个刮起来，然后你的盆要抹油哦，我已经事先都抹油了，看得到吗？哦，然后呢，我们可以沾一点点的油，没有那么的油之后呢，你把它整一下，整成球状。你看我整形一般，我都是往内缩就可以了哦，往内缩，缩成一个就是光滑的一个表面的一个圆饼球状就可以哦。然后我们缩好了之后呢，像你手温比较高，如果你感觉它很黏，那你可以多抹一点油，你只要让它是这样就可以了。那我们包上保鲜膜，然后我们让它发酵，要发酵到2倍以上，至少要2倍以上的大小。我们现在呢，我这个你看已经发酵2倍，甚至2倍多一点点了哦。然后呢，我把它放到台面上，你可以台面弄一点点的油，不用太多，反正主要是不要沾，因为太多的话，你等下不好把它那个抓成剂子哦。然后把它弄下来，你可以用刮板，然后你手如果要用的话，你手要沾油哦。下来，然后我们用剪刀剪这个分量大小。第一个，我们先排气哦。然后，你可以看你自己要的一个大小的重量哦。比如说你要给的餐包不是要很大的话，你就可以自己等分均，比如说60克也可以，然后你也可以45克，你也可以50克，这个都没有关系。但是你记得你要同一盘烤的话，你不要说都是有30克的，也有60克的哦。你可以如果你要60几克，全部都60几克，这样会比较好。那如果说你是要小小颗的，那你就小小颗的。比如你如果说都要那个60克、60几克左右的话，你就均匀，因为你同一盘进去的嘛，你不要落差太大，那烤时间会不一样哦。然后我们先把它分完面团之后呢，我们准备一点点的面粉、手粉，就是你用什么来做这个面包，你就用什么粉就可以了，来做手粉哦。65都可以。
差不多会多一点点哦，这种多一点点的这样。好，好，然后呢，好了之后一样，我们你准备一下一点点的手粉，然后可以撒一点点。一样，你底部你看我这样子，因为我这比较小嘛，所以我在示范更小的话怕看不懂，我其实就往内折而已，往内收口子剂子。好，然后不要有多的粉，剥掉不粘黏就好了，然后你就把它收起来，收紧，收成圆球状就可以了。好，因为你有多的粉的话你会怕不好滚，然后所以为什么越小的你一定是越难嘛，你看我们的手，女生的手其实没有很大，然后你如果说越小的话，你又不会单手的去整形的话，那你就不要弄太小的球状，而且它会再蓬松的。我们等一下等它二次发酵，然后才能去烤。好，所以我们把它整成一个圆球状，然后你可以撒点点粉在底部哦，避免粘黏。你可以用玉米粉啊什么的都可以。那我们就把它放过来，然后一样再来。它如果不粘黏的话就可以不用，或是你只要手上有粉也可以。好，主要是就是不粘黏，然后我要把它收成剂子，把它收成剂子就可以。好，只要把它收成剂子就好了。好了，我们就是这样子去操作。但是你如果说要烤的话，我建议有最多一次六颗吧，因为它等一下会再发胀，然后烤的时候我怕它会有一点点黏在一起，所以如果说像我今天这个烤盘的话，我这个烤盘没有很大，一般家用烤箱的大小，我这边只有32公分乘22公分左右，所以最多放6颗了。如果你觉得6颗的话，它发起来有点，你怕它会碰在一起的话呢，那你可以5颗。分开排也可以，或4颗也可以哦。那就记得，就面团的话，就是真的是60克左右，65克上限了。再多的话，我觉得会粘在一起了哦。那一样，你手有点粉就可以。好，然后我是用这样子的收剂子的方式哦，因为它比较小，所以你们镜头看得到，看得清楚哦。那它会有点黏嘛，然后在手上的话，我一般那么小，我就是在手上操作就可以了。有点粘黏就是用你的手沾点粉，也不用很多，因为如果你怕说撒在台面上有时候太多你搓不动，没办法像这样，像我是可以单手去整形的，把它搓圆搓紧，有没有，就这样就可以了。然后就把它放到有铺粉的那个烤盘里嘛，哦，那等一下你烤的时候就不会粘。那一样就是这样把它做完哦。好，我们这边你看一下，我在一个特写啊，你看我是这样子的方式，就是收剂子，因为我怕我放在手上之前让黏，你们看不太清楚。然后你只要会有点粘，你就用手。好，我搓好剂子之后呢，就开始。你如果会单手，你就单手；如果你不会整，你就是这个是最简单的方式，就这样收。我一直从上面去拉一个，然后你只要手侧面有粉就好了，它就不会粘黏，看到吗？可以啊，然后就是这样一直一直收它，然后收到它是变紧的嘛，像这样紧紧的表面这样子。好，你可以感觉说有拉出来那种紧紧的感觉就可以了。然后你只要会有点粘黏，就可以粘在你手上，这样你就不用担心说哎过多的粉。好，然后这样就可以了啊，然后你把它收好，圆的。我们这边大概可以做6颗左右，6到7看你的大小。然后因为我烤盘最多一次只能烤6个，所以你可以看一下。那我们这样子好了之后呢，我等一下就来准备，就是要把它撒上我介绍这个香料。你可以用芝麻，你可以用南瓜子，你可以就是用一些你自己喜欢的一些坚果的籽类，然后撒在上面。那我这个呢是 everything， 就是我们很经典国外的一些贝果面包，它有一个口味叫 everything bagel， 就是它里面有罂粟籽、芝麻、蒜片，然后还有一些海盐片，
然后就黑白芝麻一定是有的，大概就是有这些综合的香料，所以呢它这个肯定贵。那当然你可以单独的买，比如说国内有些卖一些蒜片的香料嘛，就是干的蒜的，然后你把它切碎，然后黑白芝麻，但罂粟籽的话呢，这个是一般做贝果会用到撒在上面的香料，那这种你都可以，所以我是觉得这个方便，我就买这个，然后就等于是说我只要抹点水或刷点水，用手沾点水，然后沾在上面，湿湿的。你可以等到进烤箱之前再做，你也可以现在先弄下去，然后我要让它那个发酵，二次发酵松弛的时候，然后我们同时在预热烤箱，你也可以先把它弄上去，这样子，这个没有关系的。好，大概这样。那如果说你是要划一刀的话呢，那我就建议你要等到你要进烤箱之前我们才来划刀。那如果说你不想划刀的话，我觉得这样其实也很可爱，它会自它有一边它会自高温下它会自动裂开，然后再来一样。所以如果说你是要上面有一刀，你可以用剪刀剪，然后你可以划一刀，划完一刀之后你弄完水你再撒这个，要不然你这边撒了之后你很难划刀，我觉得啦，我个人觉得没有那么好划刀，所以你可以自己看一下。那如果你没有要做那么大颗，其实不一定要划刀，就这样子哦。那再来，就沾一点点，不要太多。然后我们就让它静置，然后至少让它要有一个小时。有时候如果你温度好，室温温度好一点，可能40分钟、45分钟，你感觉它有一点点变大，多1公分左右的一个直径的大小就可以进烤箱了。那你烤箱同时要预热哦，因为像我们要这种高温烘烤的240-250度左右烘烤的，我建议至少都要预热40分钟左右的。好，然后我们现在你看我们都已经撒上香料了，就是然后我们就让它放在发酵盒，或是说你可以的话把它盖着，不要让它这样风干，要不然它表面会变干硬哦。那这样子之后呢，30到40分看你的温度，有时候可能40分钟了你会觉得说哎，老师没怎么变，有时候可能是你温度比较冷，那可能要9点到1个小时，所以你可以先参考。如果你比较看，你觉得它对你来说肉眼看不出来，你可以先看你现在大概有多少直径，然后呢，就是变成说40分钟之后，你看一下它有没有多至少多1公分的直径的长度出来，如果有就可以进烤箱了。所以你在我们刚刚有提到你在发酵的时候呢，请你同时预热烤箱，特别是一般家用烤箱，我会习惯即使我设定到我要的那个温度了，240-250，但是我会让它继续在里面空转，保持是很热的状态。那你这边的话，如果说第一个你有石板是最好的，因为石板来烤这种脆脆壳的这种欧包啊是比较适合的。如果你没有石板的话，一般烤不太出来。为什么披萨要有石板，也是因为它要外面要脆嘛。那再来的话呢，就是我们进烤箱之前要喷水。如果说你的烤箱是不方便再放一盆水在下面的，没有关系，我们就是进烤箱的时候温度达到我们要的很高温了之后呢，我们对着热管的部分按那个花洒的喷水哦，然后喷15下，然后快速的它会有产生蒸汽，然后赶快把门关起来，这个方式也可以，这是家用烤箱可以做，所以就是准备这种花洒就可以了。那你就不要对着面包喷水，我们是对着热管的地方，因为这样会瞬间产生蒸汽嘛。那还有一个重点就是，一般家用烤箱有些是没有办法到230以上的温度，甚至有些它只能到220，那你就设定到最高温，那220或230也没有关系，没办法240-250，那等于是你时间要多烤一下。那这个时间你要自己预测一下，可能要多几分钟，5分钟到10分钟，主要是以烤出来的颜色，所以最后我们烤出来的颜色会给大家看。你可以看到我们现在这个面团呢已经发酵到至少有多1公分的一个直径大小，其实很明显，因为我们刚之前有给大家看进去之前我们是放在同一个烤盘嘛，你可以很明显看它体积是变大的。那这时候呢，我们的烤箱已经预热好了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把它放进去我们的烤箱里。那记得之前我特别跟你提，你花洒里面要装满，就是装好水准备好，因为我们的烤箱呢，我为了不要让它的温度下降很快呢，所以我会一开门进去的时候就赶紧喷水，喷完水门要赶快关起来。
我现在这个呢已经烤了7到8分钟左右哦，烤出来之后呢，你可以看到它现在呢就是表面有点像那种浅金棕色，然后这时候请你不要马上吃，因为热的面包一般是不能够马上去切或是剥开来吃的，因为它里面还有一定的热度，然后它会变成水蒸气之后呢，就导致说你里面的面团瞬间吸收太多的一个水气，然后你可能会以为说我的面包为什么没烤熟的那种死面的那种疙瘩的感觉，其实不是，是一般热的面包刚出炉是不能够马上食用的，所以呢我建议你先让它室温放着稍微凉一点点之后，到比较就是摸下来是常温的状态时候才可以开始来享用。然后我们这个面包呢，你完全放凉之后，如果你吃不完没有关系，请你记得把它完全降温之后呢塑封密封包装起来冷冻保存，然后其实半个月一个月是没有问题的。那当然如果是你是营业使用的话，卖给客人还是越新鲜越好。那再来的话，你要吃之前呢，你取出来室温放着，让它大概室温放15分钟到20分钟之后呢，冷冻的状态嘛，让它室温回温一下之后，你烤箱预热180到200之间都可以。然后每一颗你要吃的面包，你把它包上锡箔纸，然后丢进去预热好的烤箱，烤个5到7分钟，它温热之后呢，就跟你新鲜出炉一样。但你记得，面包绝对是新鲜，当天出炉没有吃完的。要把它密封冷冻包装，而不是说你放了好几天室温之后你才想到说要把它冷冻起来，那就已经水分都流失很多了哦，这个技巧要注意一下。